戴诺、戴娜，你们好！今天你们想学点新知识吗？太好了，你们知道该怎么做的，快去按下戴诺转盘，看看今天要学什么吧。大晴天，学语完，戴诺转盘转起来，知识大门就敞开。看呢，是父亲节按钮，指针下一步会指向哪里呢？是烧烤，地点会是在哪里呢？我知道了，我们要去公园里烧烤，以及庆祝父亲节。戴诺、戴娜，你们想学做烧烤吗？是的，我也很喜欢烧烤。我们先来取烧烤要用的东西吧。准备好了吗？小恐龙们，你们准备好学习父亲节烧烤要用的第一个工具了吗？好的，戴诺、戴娜，你们正带着它们呢。戴诺，太棒了！爸爸们需要厨师帽来烧烤。好了，戴娜，轮到你了。戴娜，你太聪明了！爸爸们还需要一条围裙。伙伴们，我们再来一次吧。戴诺，请你打开烧烤炉好吗？好的，开始吧。太棒了，戴诺！戴娜，轮到你了。烤炉里有什么东西是我们需要的呢？太厉害了，戴娜！我们需要一个烧烤铲。戴诺，我们还需要什么呢？真棒，戴诺！我们的确还需要一把烧烤叉。戴娜，我们需要的最后一个工具是什么呢？你说的很对，戴娜，我们需要一双隔热手套。戴诺、戴娜，你们真棒！今天我们学到了很多烧烤需要的工具，还记得是什么吗？戴诺，没错，有厨师帽、围裙。是的，戴娜，还有烧烤铲、烧烤叉和隔热手套。伙伴们，你们太棒了！父亲节快乐！和恐龙戴诺学习。嗨，戴诺，你好呀！戴诺，你想乘热气球吗？太棒了，我们出发吧！哇哦，我们飞得好高呀！戴诺，看呐，有一个青色的圆环，我们从那儿穿过去吧。戴诺做得真不错。看呐，一个绿色的圆环，我们穿过去吧。太棒了，戴诺，真不错。我们继续往前吧。一个黄色的圆环，快穿过去吧。真是太有趣了。我们继续往前吧。看呐，一个橙色的圆环，我们快穿过去吧。成功了，做得不错哦，戴诺。一个红色的圆环，我们可以飞过去的。
好吧，我们需要再飞高一点。呵呵。太棒了，戴诺，你真是一位出色的飞行员。我们今天学到了好多颜色呢，一起来回顾一下吧。我们飞过了一个青色的圆环，一个绿色的圆环，一个黄色的圆环，一个橙色的圆环，一个红色的圆环。今天可真有意思呀！那我们下次再见喽。可爱的小恐龙们，你们好！今天学点新知识好吗？呵呵。那我们快去戴诺转盘那儿吧。我们今天会学什么呢？看呢，我们要了解动物。动物气球真是太令人兴奋了！我们还可以学颜色哦。我们要去的地方是动物园。今天我们要去动物园，用动物气球学习动物的名字和颜色。快走吧！看呢，气球和打气筒在哪儿？戴诺，你先来，选一个气球，然后用打气筒给它充气。戴诺，这只动物叫什么呀？它是什么颜色呢？没错，这是一只红色的狗，太厉害了！戴娜，该你喽，选一个气球吧。这只动物叫什么？它是什么颜色呢？回答正确，这是一只黄色的鸟。戴诺，换你来。戴诺，没错，这是一只绿色的猫，太棒了。戴娜，还有一个气球。这只动物叫什么？它是什么颜色呢？戴娜，没错，这是一只蓝色的海豚。朋友们，你们太厉害了！我给你们准备了一个惊喜。你们不仅可以复习刚刚学到的动物和颜色，还可以数数哦。怎么样？完美！一只红色的狗，一只黄色的鸟，一只绿色的猫，一只蓝色的海豚。我们现在来数一数吧。1、2、3、4。嘿，戴诺、戴娜，今天真是一个美丽的夏日，对吧？快去按下戴娜转盘的按钮，看看今天我们要玩什么吧。让我们看看指针会指向哪里呢？是数字按钮。指针下一步会指向哪里呢？是一个贝壳。那我们会去哪里呢？我们要去海滩。我们要用海滩上的物品来学数字。赶快出发吧！戴诺、戴娜，我们来把学数字变成游戏，好不好啊？那么就由我来向你们发起挑战吧。你们现在能找出数量为1的某个物品吗？
那是一只螃蟹，真棒！戴诺，你能找到海滩数量为2的物品吗？啊？戴诺，你太厉害了！这是2个糖饴，1、2。戴娜，你想来试一试吗？你能找到数量为3的物品吗？太棒了，戴娜！那是3只水桶。1、2、3。戴诺，你想最后来试一次吗？你能找到数量为4的物品吗？太厉害了，戴诺！这是4只贝壳。1、2、3、4。戴诺、戴娜，你们做得非常好。我们来复习一遍学过的数学好吗？1只螃蟹，2个糖饴，3只水桶，4只贝壳。你们喜欢今天的数学学习吗？太好了！你们还能找到其他数量为2的物品吗？是给你们的2只冰棒。我们下次再见喽。和恐龙戴诺学习。嗨，戴诺！嗨，戴娜！哇哦，你们都穿上了万圣节的服装呀！今晚你们想来学一学怎么做南瓜灯吗？一定很有意思的。哈哈，太好了！那我们开始吧。好了，现在你们每个人都有一个南瓜了。首先要把南瓜头切掉，这样就可以把南瓜掏空了。要用什么工具呢？没错，戴诺，我们需要使用这把木质的花边滚轮刀。戴娜，该你啦。太棒了！现在我们需要把南瓜籽掏出来。戴娜，我们需要什么工具呢？没错，要用木勺。现在真是越来越有趣啦！现在要来画南瓜脸。我们需要使用饼干模具。戴诺，你想用哪个呢？哦，用3角形的莱克眼睛吗？好主意。戴诺，南瓜的嘴用哪一个模具呢？没错，用半月形的。哦，戴诺，你的南瓜灯好吓人呀，但还没做完呢。戴娜，轮到你了，你想用哪些形状呢？用心形来刻眼睛吗？太可爱啦！嘴呢？好的，用圆形的来刻嘴巴。哈哈，戴娜，你的南瓜灯太可爱了。好了，伙伴们，到最后一步啦，我们要找些蜡烛点燃，让南瓜灯亮起来。现在，让我们给南瓜灯盖上盖子吧。哇哦，你们做的太棒了！这些南瓜灯简直活灵活现。你们真让我很吃惊呀！小朋友们，万圣节快乐！我们下次再见喽！嗨，戴诺、戴娜，你们好啊！
今天太适合学习了，戴诺，你能去启动戴诺转盘吗？哦，是颜色按钮，下一步会是什么呢？打高尔夫球，地点会在哪儿呢？我们要去高尔夫球课上学习打高尔夫球，太棒了！那我们开始吧。哇，今天的天气真的好适合打高尔夫球啊！戴诺，你看，这是一个高尔夫球，试着把它打进球洞里吧。这面旗子是红色的，好球，戴诺，你做得非常棒。戴娜，该你了，你想试试吗？这面旗子是橙色的，太棒了，戴娜，真不错。现在我们来玩小恐龙高尔夫吧。哦，糟糕！别着急，戴诺，你可以再试一次的。这面旗子是紫色的，戴诺，这一杆真棒，很好。戴诺，太棒了！戴娜，又轮到你了，这是最后一杆了。哦，这面旗子是黄色的。小恐龙们，你们真棒，你们表现得非常好。今天你们学到了好多颜色，还记得是什么吗？我们来回顾一下：红色、橙色、紫色和黄色。今天真有趣呀！朋友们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！嗨，戴诺！嗨，戴娜！你们想来学习吗？我们来看看戴诺转盘今天给我们准备了什么吧。看来我们要数绿色的蛋。放大镜的意思是我们需要解谜。我们要去森林，来吧，我们快走。在这里找到绿色的蛋一定很困难吧？戴诺，你找到什么了吗？太棒了，你找到它们了，它们可真大啊！我们来数数有几个吧。1、2、3、4、5个绿色的蛋。嘿，那丛灌木刚刚动了一下。哦天哪，后面藏了一只恐龙。小恐龙们，别害怕，它只是有点害羞。它叫牙牙，它需要你们的帮助。它的2个蛋在它睡觉的时候不见了。在它照顾这些蛋时，你们可以去帮它找找丢失的蛋吗？你们最好带一只篮子。戴诺，快回来！戴娜好像找到了什么。你找到了1个丢失的恐龙蛋，戴娜，你太厉害了！现在我们有1、2、3、4、5、6个蛋了，还剩下1个。哇，戴诺找到了更多的蛋。这个嘛，它们是圆的，绿色的，但它们不是蛋，是苹果。但你还是好样的。戴诺，我们继续来找吧。戴诺好像发现了什么其他的东西，会不会是另外1颗丢失的蛋呢？是的，你们2个真是了不起的侦探呢。我们把蛋拿回去吧。嘿，
牙呀，戴诺和戴娜找到你的蛋了。他说现在一共有7个，我们来数数吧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一共有7颗恐龙蛋。小恐龙们，今天你们交了新朋友。他说，如果你们能在7天内回来的话，蛋就会孵化了。我们下次再见喽。